哎呀，好想上厕所。现在几点钟了？已经凌晨1点多了。好吧，起床去上厕所。厕所在楼下，还真的很麻烦。表姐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没睡呀？没有，我在看电视呢。小表弟，我的面膜用完了，帮表姐买点面膜去。这都凌晨1点多了，哪里有卖面膜的呀？让你去你就去嘛，你忍心看大表姐皮肤越来越差呀？那好吧。你说大表姐也真是的，大半夜不睡觉，非让我去给她买面膜，也不知道超市关门了没有。咦，这里怎么有个小朋友在哭？小朋友，你怎么了？说出来你可别害怕，其实我已经死了。大半夜你可别吓我呀！不相信你看我能飞起来。哇，有鬼呀！你不要害怕，我是有原因的。有一天我在海边救了一个落水的人。这件事被神仙看见了，神仙要满足我一个愿望。看见神仙后我很激动，于是许愿自己有3条命，神仙答应了。然后有一天我路过一个火车站，心想反正自己有3条命，就想直接穿过去。结果被驶来的火车直接撞了上去。等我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忽然发现自己已经死了。这时候之前的那位神仙又来到了我的面前，我很生气，质问神仙：你不是给了我3条命吗？我被火车撞了1次，怎么直接就死了？神仙看了看火车，跟着我说了些什么，我顿时后悔不已。原来只是一个梦呀，我没有半夜去买面膜。但是小男孩有3条命，为什么被火车撞了1次就直接死了呢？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答案吗？小表弟，我的面膜没了，帮我去买个面膜吧。